大家好，很多人都听说过啊，你买了一辆新车，要让这个车去拉拉高速，这样呢对车是有好处的。那么这个拉高速到底什么意思？我们应该怎样去拉高速？拉高速对于车到底有哪些好处？今天呢来跟大家聊一下。这个拉高速呢，我们今天分两个概念来跟大家说。首先第一个概念呢，就是去高速公路跑，把速提起来，跑得快一点，能让发动机或者是变速箱里边的润滑油充分的润滑到各个零部件，能够让我们的车呢提前进入一个非常好的工作状态。这样做呢，其实就像我们人，我们大家肯定在电视上看过这个足球赛或者是篮球赛，当教练想要换替补上场的时候，这个替补提前都会在这个场下呢做一些热身运动。我们的车呢也是一样，我们用一个比较快的速度去跑这个高速的时候呢，就相当于一个热身。当然人热身呢可能上场之后也就能踢个一个小时到两个小时，像我们的车这样做过一次热身之后呢，能够非常长的时间保持一个很好的工作状态。那么再一个概念呢，就是拉高转速。去高速公路上面跑呢，主要是为了让我们磨合变速箱。那么这个拉高转速呢，是为了让发动机更快的进入一个更好的工作状态。如果你是手动挡的话，我们可以用二档把转速呢拉起来。如果是自动挡的话呢，你可以使用 L 档或者是手动模式上面的低速档。当我们挂在这些低速档位上面呢，转速可能会比较高，但是车速呢并不会很快。如果你买了新车啊，没有机会去上高速，大家可以用这个方法去尝试一下。当然了，如果你不是新车，是一辆年头比较老的车，那么我更建议大家定期的去让这个车拉一下高转速。发动机在高转速运转的时候呢，能够燃烧的更充分，所以从一定程度上也能够有效的清除积碳。这就相当于我们人如果长时间不运动，身体里有很多毒素，如果排不出去，这样时间长了肯定就会生病。这个积碳呢就相当于一种发动机的毒素，当我们发动机里的积碳多了，那么你的发动机肯定会出这样那样的问题。好了，关于拉高速的好处大家明白了吗？如果你平时有机会啊去跑高速呢，那么跑一下高速是最好的。如果你没有机会去上高速呢，那么我们就可以找一个没有人的地方去拉一下转速。但是大家千万不要在临近保养的时候去拉转速，因为这个时候机油的保护能力呢也快不行了，那么很有可能就会出现发动机的过度磨损。我们把转速保持在3-4千，跑个几分钟就可以了，不需要长时间的这样做。